这种南瓜上面的靶可以止咳化痰，很多人都把它当垃圾，但是中医院都是按克计价，用好了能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。今天我给大家分享南瓜地的3种家居用法。第一，南瓜地配桔梗，适合咳嗽反复不好、咳声很重，还伴有胃口差、大便不成形的人。第二，南瓜地配芦根，适合咳黄黏痰、口干口苦，还伴有小便黄、大便干硬的人。第三，南瓜地配枇杷叶，适合咳嗽气喘、咳黄黏痰，还总恶心想吐的人。